欢迎大家收看这期视频，我们来讲解干货，就是在这个步入9月的时候，什么东西是我们需要注意的，在居家风水上面。第一点就是我们的灯，所以你家里反而是灯坏了去换，因为你的灯帮你转换能量，所以当你的灯坏了，请帮你的灯去换新的，不要省。第二就是我们的厕所，请打扫干净，保持清洁。第三就是我们的门面，当然屋子里面也很重要啊。屋子外面呢，尽可能让它保持清洁干净，或者说整齐，避免杂物堆积。外面的灯也是，如果坏了就换。那个鞋子可以的话呢，不要挡在那个门口前面，可以整齐排列，但是不要挡在门口，然后避免垃圾还有脏乱。然后第4个点就是，凡是漏水的地方，赶快修理，拜托拜托拜托，赶快去修，那个像呈现出来了，这样就赶快修。不管是屋顶，还是洗手盆，还是墙壁 ，whatever， 哪里一个地方有漏水的，请叫人来修理，这笔钱一定要花。第5点就是，凡是墙壁有龟裂啊、发霉啊，也是赶快修哦。就是哪怕不是9运啦，普通的时候，你照这5个点去维护你居家的风水，把这些东西细节搞好，你的家最少其实有很多事情就会比较好。然后至于一些比较特殊的情况啊，那个就另当别论。所以上面这5点分享给大家，祝大家旺旺旺，发财发财发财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事事顺心。拜拜，下次见。